那另外有一题是我们礼拜一的时候有一个王小姐扣音进来，她讲说她的朋友呢本身是绿卡哦，那在这个2019年12月回到中国去了，回了中国以后呢，在过年的时候她又跑到越南去玩了，那现在她想说我总是可以回来美国了吧，如果现在是绿卡身份从越南想要回来我们的洛杉矶，有没有什么这个美国门口的关卡是要特别注意小心的，如果从越南回来美国的话是不是就是要隔离呢，那隔离的话呢在这个我们的海关的部分有没有要求说他上飞机之前要检测，有这样的规定吗，可不可以请我们的 Jenny 帮我们解说一下，有的，而且他一定要上美国的移民署的网站去查清楚，因为他始终不是美国籍，因为绿卡嘛，不是吗？对不对？所以呢，美国目前国门也是关的，有些国家是不能够入境美国的，所以他这一方面要先去查清楚，他要拿哪一国护照，他是不是拿中国护照呢？还是拿越南护照呢？如果他拿中国护照的话，那真的对不起，目前他中国护照还没有办法免签证的进来美国。OK，OK。他哪怕他是有绿卡，对，还是这个规定会比较严格、比较小心的、哦，所以赶快上我们的移民署去看一下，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哦？中国护照还是越南护照哦？那你如果是别的国家，比如说很多人拿了什么澳洲啊，或者是这个南美洲的这个护照，它各国有各国不同的规定，看看你的护照才能够找到正确的答案哦。那希望这个王小姐，你听到我们的这个宋丽佳琪的解答之后，赶快为你朋友赶快再去查询一下他的护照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规则，或者是把你进一步的这个消息传给我们哦，我们才能够让专家更仔细的回答你。我们的这个电话是626-689-7199，二十四小时等着你的来电，等着你传这个讯息给我们哦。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宋丽佳琪 Jenny 来帮我们做这么精彩的解答，让大家知道说哦，回去台湾真的是方便非常多、哦，但是还有很多的小撇步，大家也要注意小心的。再次谢谢我们的 Jenny， 谢谢，谢谢，谢谢小米。